当一个人到了我这个年纪，70多岁，图的是什么？不就是图个安稳，图个身边有亲人，能每天看到孩子们的脸，听到他们的声音吗？我叫黄月娥，今年73岁，一辈子在小学里教书，直到退休。我总跟我的学生说，做人要正直，家庭要和睦。我总以为我的晚年生活会像我教书时跟学生说的那样，平平顺顺，和和美美。可我哪能想到，自从住进儿子那栋漂亮的大房子，我这后半辈子全乱了套。一个藏了快一辈子的秘密，就这么毫无征兆地蹦了出来，要把我整个人都吞下去。欢迎来到时光新语。人老了，最怕的不是孤单，而是你以为的依靠变成了最深的背叛。今天这个故事主角是一位73岁的母亲，她以为自己终于能安享晚年，却在一个又一个深夜里被后院传来的奇怪声响拉进了一个长达40年的噩梦。这个故事要说的不仅仅是养老，更是关于人性里最深的谎言与最痛苦的救赎。下面就让我们来听听黄月娥女士自己的讲述。我叫黄月娥，今年73岁。当老朋友们还在为了去哪儿养老发愁，或是跟子女挤在旧公寓里唉声叹气时，我却成了他们眼里最羡慕的人。我唯一的儿子黄建明在新北的近郊别墅区买了一栋3层楼的房子，带着大花园，漂亮的跟电视里一样。老伴走得早，我一个人守着台北市那间老公寓，过了10几年。建明跟媳妇慧芬每个礼拜都来看我，每次都说，妈，您一个人住我们不放心，等我们安顿好了，一定接您过去。终于在去年秋天，他们把所有东西都安顿好了。建明开着他那台气派的黑色房车，帮我把最后几个箱子搬上车。我最后看了一眼住了大半辈子的老公寓，心里有点舍不得，但更多的是对新生活的盼望。我说，建明啊，这老房子就卖了吧，钱你们拿着，要么还房贷，要么做点别的都好。妈这辈子也就这点东西了。建明从后视镜里看着我，眼睛有点红。他说，妈，您说什么呢？我们接您过去是让您享福的，不是图您这点钱。房子您留着，租出去，您自己每个月还有零用钱花。我听了心里暖烘烘的。我这个儿子从小就孝顺，又有出息。媳妇慧芬虽然话不多，但对我一直客客气气，待我就像亲妈一样。我觉得自己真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别墅的生活一开始确实跟做梦一样。我的房间在2楼，朝南，有个大阳台，每天早上太阳晒进来，我都能闻到楼下花园里飘来的花香。慧芬把我的房间布置得又干净又舒服，所有东西都按照我的习惯摆放。她每天换着花样给我做吃的，知道我牙口不好，就把菜烧得烂烂的。建明工作再忙，晚上也一定回家吃饭，听我唠叨学校里那些老掉牙的旧事。邻居们看到我都说，黄老师您真好命啊，儿子媳妇这么孝顺，还住这么好的房子。我嘴上说着哪里哪里，心里却是满满的骄傲。我常常在阳台上看着花园里建明亲手种下的玫瑰和山茶，感觉这辈子的辛苦都值了。然而这种平静在我住进去大概1个月后就被打破了。那是一个很安静的晚上，我半夜起来上厕所，隐隐约约听到窗外传来一点声音，很轻，像是有人在用指甲刮东西，沙沙的，一阵一阵的。我走到窗边，拉开窗帘一角往外看，月光很好，整个后院都看得清清楚楚。花园很大，修剪得很整齐。最远处的角落，靠近围墙的地方，有一个看起来像是工具间的小木屋。那声音好像就是从那个方向传来的。我以为是野猫或是风吹动了什么东西，就没太在意，回去继续睡了。可是从那天起，差不多每个深夜我都能听到类似的声音，有时候是刮东西的声音，有时候像是有人在低低的哭，又像是在哼着什么不成调的歌。那声音太压抑了，听得我心里直发毛。我问建明，儿子，我们家后院那个小木屋是做什么的？我怎么老听见那边有声音？建明正在看财经新闻，头也没抬，很自然地说，哦，那个啊，放一些园艺工具，除草机什么的，有声音，大概是风太大，吹的木板响吧，或者是流浪猫跑进去了，您别担心。他的语气太正常了，
正常到让我觉得是自己神经过敏。慧芬在一旁削水果，听到我们的对话，手里的水果刀顿了一下，但她很快就恢复了正常，把削好的苹果递给我，笑着说：是啊，妈，那附近野猫可多了，有时候还会打架呢，您晚上把窗户关好就行。他们越是这样说，我心里反而越是犯嘀咕。我当了一辈子老师，看人看事比一般人细心。我发现每次我提起那个小木屋，慧芬的表情都会变得很不自然，眼神躲躲闪闪的，而建明总会马上把话题岔开。我这心里的疙瘩一下子就解不开了。我开始偷偷留意，我发现慧芬每天做的饭菜都会留出一份，装在一个保温便当盒里。那份饭菜很特别，都是些非常软烂的稀饭，蒸蛋，切得细细的肉末，跟我们吃的完全不一样。一开始我以为是他要带去给什么人，但他从来没带出去过。到了晚上，那个便当盒就不见了，还有洗衣服。我注意到每个礼拜慧芬都会单独洗一些衣服，不是什么好料子，就是那种最普通最便宜的棉布衣服，款式又旧又土，而且洗的都快掉色了。那绝对不是建明和慧芬会穿的衣服，更不是我的。最让我起疑心的是电费单。有一次缴费单寄到家里，我无意中瞟了一眼，上面的数字高得吓人。我们家白天基本就我一个人，用的都是节能电器，怎么会用这么多电？我仔细看了看，发现有一个独立的电表，度数特别高。我问建明那是什么的电费，他支支吾吾说是花园的自动浇水系统和夜灯，功率比较大。可是一个浇水系统怎么可能用掉这么多电？我的心里越来越不安，晚上也睡不好。那个从后院传来的声音搅得我不得安宁，它不再是简单的刮擦声和哭声。有一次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我竟然清楚地听到了一阵哼唱声，那是一段我非常非常熟悉的调子，一段几乎被我埋在记忆最深处的一首我只唱给我那个早早夭折的大女儿美玲听过的摇篮曲。我脑子嗡的一下，一片空白。美玲，我的美玲，那是我心底最深的一道疤。她是我的第一个孩子，比建明大3岁，出生的时候白白胖胖，非常可爱。可是长到2、3岁，我们才发现她跟别的孩子不一样。她学说话很慢，眼神总是有点散，医生说是天生的智力发育迟缓。在那个年代，家里有这样一个孩子，是会被人指指点点的。我丈夫，也就是建明的爸爸，是个自尊心极强、极爱面子的人。他觉得家里出了这样的事，是天大的丑事，在外面都抬不起头。我虽然心疼女儿，但在丈夫的强势下，也只能把苦水往肚子里咽。我们把美玲保护得很好，很少让她出门，怕她被别的孩子欺负，也怕邻居说闲话。我把所有的爱都给了这个特别的女儿，我每天抱着她，给她唱歌。那首摇篮曲是我自己编的，世界上只有我们母女俩知道。美玲长到15岁那年，老天爷又跟我们开了一个残酷的玩笑。她得了一场重感冒，发了高烧，等烧退了，人就变得更糊涂了。有时候会突然大叫，有时候会不停地用手去撞墙。丈夫的耐心彻底被磨光了，他跟我大吵了一架，说这个家迟早要被这个疯子毁掉。然后有一天，我下班回家，发现美玲不见了。丈夫告诉我，她自己从家里跑出去了。我们报了警，找了整整1个礼拜，都没有任何消息。1个月后，警察通知我们，在邻市的一条河边发现了一具疑似美玲的遗体，身上的衣服跟我描述的美玲失踪时穿的一模一样。那一刻，我感觉天都塌了，我哭到昏过去好几次。从那以后，丈夫绝口不提美玲的名字，好像这个女儿从来没有存在过一样。家里所有关于她的东西，照片、衣服、玩具，全都被她烧了。她说这是为了我好，长痛不如短痛。当时还小的建明也被她严厉警告，不准在妈妈面前提起姐姐。这道疤在我心里藏了40年，我以为早就不疼了，可那天晚上听到那个调调，这块疤就像被重新揭开一样，疼得我钻心。不可能的，绝对不可能。美玲已经走了40年了，我一定是太想她了，出现了幻听。我这样告诉自己，一遍又一遍。可是那个声音就像魔咒一样缠着我，
让我不得安宁。我的精神状态越来越差，白天恍恍惚惚，晚上整夜睡不着。建明和慧芬看出了我的不对劲，给我买了很多安神的补品，劝我放宽心。他们越是关心我，我心里的怀疑就越重。他们在瞒着我什么？那个小木屋里到底藏着什么秘密？我必须弄清楚。这个念头像疯长的野草，占满了我的整个脑子。机会很快就来了。那天是周五，建明一早就穿戴整齐，跟我说：“妈，我跟慧芬要去南部出差一趟，谈一个很重要的合同，大概要去2天，周日晚上回来。”慧芬也跟着说：“妈，我们都给您安排好了，冰箱里有吃的，热一下就行。邻居张太太我打过招呼了，您要是有什么事就给她打电话。最重要的是，后院我们昨天刚撒了强效杀虫剂，您这2天千万别去后院，味道大，对身体不好。”他说到后院2个字的时候，明显顿了一下，眼神飘忽。我的心在那一刻猛地沉了下去。他们又要出差，又特地嘱咐我不要去后院，这绝对不是巧合。我点点头，装作没事一样的说：“好，你们去吧，路上开车小心。我这么大个人了，还能照顾不好自己吗？放心吧。”看着他们的车子消失在路的尽头，我的心跳开始不受控制的加快。我知道谜底就要揭开了。我一整个白天都坐立不安，反复在脑子里盘算着晚上的计划。我需要一把钥匙，那个小木屋的门上挂着一把看起来很牢固的锁，我相信钥匙一定就在这个家里。我开始翻箱倒柜的找。我先去了建明的书房，他有个习惯，会把备用钥匙都放在书桌最下面的一个抽屉里。我拉开抽屉，里面果然有一大串钥匙。我一把一把的试，心里默念着一定要有，一定要有。终于，我的指尖碰到一把黄铜色的，看起来有些年头的旧钥匙。它的样子和我记忆中老家工具间的钥匙很像，就是它了。我把钥匙紧紧攥在手心里，手心全是冷汗。我熬着，一分一秒的熬着，从白天到黄昏，再到黑夜。我没有开灯，就坐在客厅的沙发上，任由黑暗把我包围。我感觉自己像个影子。时间差不多指向午夜12点了，整个别墅区都静悄悄的，连一声狗叫都没有。我深吸一口气，从沙发上站起来。我的腿有点软，但我还是扶着墙，一步一步地走向后门。拉开后门，一阵冷风吹来，我打了个哆嗦。月亮被乌云遮住了，院子里比前几天要暗很多。我借着远处路灯透过来的一点微光，辨认着小路，朝着那个我看了无数遍的小木屋走去。我的心脏在胸口狂跳，每一下都像在打鼓，震得我耳朵嗡嗡响。花园里的花草在夜风里摇摇晃晃，影子像一个个鬼影。我越走越怕，有好几次都想转身跑回屋里，把自己锁起来，假装什么都没发生过。可是那个熟悉的断断续续的哼唱声又从木屋的方向飘了过来。宝宝睡，快快睡，是美玲的摇篮曲。我的眼泪一下子就涌了上来。我不再害怕了，只剩下一种被巨大悲伤和疑惑推着往前的决心。我加快了脚步，几乎是跑到了那个小木屋前。木屋很旧，门板上的漆都掉了。我颤抖着手把那把黄铜钥匙插进锁孔里，转动的时候发出咔嗒一声，在寂静的夜里格外响亮。我推开门，一股潮湿、发霉还混着淡淡药皂味的气味扑面而来，让我一阵头晕。屋里没有开灯，只有一扇小小的窗户，透进一点点微弱的月光。我适应了一下黑暗，然后看清了里面的情景。那根本不是什么工具间，那是一个房间，一个简陋到极点的房间。靠墙放着一张单人木板床，床上铺着洗得发白的旧床单。角落里有一个小小的床头柜，上面放着一个搪瓷水杯和一个药瓶。地上是一个我们小时候用的那种红色塑料便盆，而房间的正中央，一个瘦弱的女人正背对着我，坐在地上。她穿着一身灰扑扑的旧棉布衣裤，头发花白，胡乱的在脑后扎成一个髻。她正一下一下的用自己的身体撞着地面，嘴里发出的正是我听了无数个夜晚的那压抑的哭声和不成调的哼唱。我的身体僵住了，血好像一下子都凉了。我往前挪动了一小步，
脚下的木地板发出一声轻微的吱呀声。那个女人听到了声音，动作停了下来，她缓缓地转过头来，月光恰好在那一刻从云层里钻了出来，透过小窗照在了她的脸上。那是一张陌生的脸，苍老憔悴，布满了皱纹。可是那双眼睛，那双空洞迷茫却又带着一丝孩子般惊恐的眼睛，还有她手腕上那块我再熟悉不过的月牙形的褐色胎记。美玲，我的嘴唇哆嗦着，发出了一个连我自己都听不清的声音。那个女人，我的女儿，我以为已经死了40年的女儿。她看着我，眼神里没有一点认识我的样子，她只是害怕，像一只受惊的小动物，缩起了身体，嘴里发出了呵呵的没有意义的声音。时间在那一刻好像停住了，我脑子里所有的想法，所有的怀疑，所有的猜测，都在这一瞬间被眼前这残酷的无法想象的现实打得粉碎。她还活着，我的美玲，她还活着，她没有死。那40年前的葬礼，我的眼泪，我的心碎，我抱着她空荡荡的床铺睡不着的那些夜晚，全都是一个谎言，一个彻头彻尾的骗了我40年的谎言。他们把她藏在这里，我的儿子，我的媳妇，把我接来这个漂亮的别墅，让我享受着天堂般的晚年，而我的亲生女儿却被他们像牲口一样关在这个阴暗、潮湿、不见天日的木屋里，每天吃着最简单的食物，还是我剩下的，每天穿着最破旧的衣服，每天在黑暗里一个人哼着那首只有我教过他的歌。我也不知道哪儿来的一股气，从嗓子眼里吼出一声尖叫，那声音都不像我自己的，我感觉心口像是被人拿刀子挖开一样，疼得我说不出话，疼得我觉得这70多年白活了。我的腿一软，整个人瘫倒在地上。我看着他，看着我那苍老的、痴傻的、已经完全不认识我的女儿，眼泪像开了闸的洪水，疯狂地涌出来。我用手捶打着冰冷的地面，放声大哭。那哭声里有找到女儿的激动，有被亲人欺骗的愤怒，有对女儿这40年来受苦的心疼，更有对自己这40年来一无所知的无边无际的悔恨。我怎么会这么傻？我怎么会相信了他们？我爬过去想要抱住他，可是我的手刚一碰到他的胳膊，他就惊恐地尖叫起来，拼命地往后缩到墙角，用那双空洞的眼睛恐惧地看着我，像看一个怪物。我的心彻底碎了。我不知道自己哭了多久，哭到嗓子都哑了，哭到眼泪都干了。我只知道，当我终于不哭了，天边已经有点亮了，我就那么瘫坐在冰冷的地上，和我的女儿隔着几步的距离对望着，一个清醒，一个糊涂，一个心如死灰，一个什么都不知道。我们就这样迎来了40年后的第一个清晨。我没有回那栋漂亮的主楼，就守在木屋门口，一步也没有离开。我怕我一走，这又是一场梦。上午9点多，建明的车子开了回来，他们提前回来了。车子在主楼前停下，建明和慧芬从车上下来，脸上还带着一丝疲惫。当他们看到我身后那扇开着的木屋门时，他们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了。慧芬手里的包啪的一声掉在地上，脸色惨白如纸。建明愣了几秒钟，然后他像是瞬间被抽干了所有力气，整个人都垮了下来。他看着我，嘴唇动了动，却一个字都说不出来。我从地上慢慢的站了起来，我感觉不到腿的麻木，也感觉不到身体的寒冷，我只感觉到一股从脚底升起的冰冷的恨意。我一步一步的朝着他们走过去。为什么我的声音沙哑的像破锣？黄建明，你告诉我，为什么？建明不敢看我的眼睛，他低下头，肩膀剧烈的颤抖着。慧芬跑过来想扶我，哭着说，妈，您听我们解释，事情不是您想的那样。滚开！我用尽全身力气一把将他推开，别碰我，你们2个都别碰我。我走到建明面前，抬起手，用尽我这辈子最大的力气，一巴掌狠狠地甩在了他的脸上。啪的一声脆响，在清晨的院子里显得格外清晰。你对得起我吗？我指着木屋的方向，浑身都在发抖。你对得起你姐姐吗？那是你的亲姐姐，你怎么能把她当成牲口一样关起来？啊啊的，
建明被我打得偏过头去，脸上立刻浮起5道清晰的指印。他没有躲，也没有说话，眼泪却顺着脸颊一颗一颗地掉了下来。妈，他终于开口，声音里充满了无尽的痛苦和绝望。妈，对不起，对不起。我不要听，对不起。我疯狂地摇着头，我要知道为什么。他不是没了吗？你们为什么要骗我？为什么要骗我整整40年？在我的逼问和哭喊声中，建明终于跪了下来，跪在了我的面前。那个40年前被故意埋起来的残酷的真相，终于一点一点的被挖了出来。原来，当年美玲高烧后变得狂躁，丈夫觉得丢尽了脸面，他找到了乡下一个远房亲戚，给了他一笔钱，让他把美玲带走，送到一个非常偏僻、管理混乱的私人疗养院里。然后他制造了美玲离家出走、意外身亡的假象，骗过了我，也骗过了所有人。当时只有12岁的建明是知道真相的，他亲眼看到爸爸把姐姐推上那个陌生人的车，姐姐哭着喊妈妈，可爸爸却捂住了她的嘴，恶狠狠地告诉她，你要是敢说出去1个字，我就当没你这个儿子，你姐姐从今天起就死了。年幼的建明在父亲的威严下被恐惧和秘密折磨着，他不敢告诉我真相，只能把这个秘密烂在肚子里。而我的丈夫，那个我曾经以为能依靠一生的男人，就在这个巨大的谎言里心安理得地扮演着他的好丈夫、好父亲，直到10年前他因病去世。临终前，他把建明叫到床边，把那个疗养院的地址给了他。他没有一丝后悔，只是冷漠地告诉建明，你要是还有点良心，就继续交钱，让他在那里自生自灭。但是绝对不能让你妈知道，我不想让她死了都闭不上眼。丈夫死后，建明被巨大的罪恶感吞噬。他偷偷去那个地方看过美玲，那里的环境非常差，美玲在那里过着连基本尊严都没有的生活。建明的心都碎了。他和慧芬商量后做了一个决定，他们要把姐姐接出来，自己照顾。可是他害怕，他害怕告诉我真相，害怕我承受不住这个打击，更害怕我无法原谅他这几十年的沉默。于是他们想出了这个自以为两全其美的办法。他们买了这栋带大后院的别墅，在最远的角落建了这个木屋，为了隔音，还特地加厚了墙板，把美玲安置在这里。他们以为只要他们用心照顾，不让我发现，就能慢慢地赎清自己的罪。他们每天给美玲送饭，给她洗澡，换干净的衣服。慧芬还去学了一些基本的护理知识。可是美玲的精神状况时好时坏，有时候会突然大喊大叫。为了不让邻居和我发现，他们只能把她锁在屋子里，只在深夜才敢让她出来透透气。建明跪在地上，泣不成声。妈，我知道我错了，我错得太离谱了。我每天都活在噩梦里。我看着您，就想起我对不起姐姐；我看着姐姐，就想起我对不起您。我不敢说，我真的不敢说啊。爸，他太狠了，他把我们所有人都毁了。我听着他的话，全身的力气都被抽干了。我看着跪在地上的儿子，看着一旁哭得喘不上气的媳妇，再回头看看那个木屋里那个对我充满恐惧的女儿。恨吗？我当然恨。我恨我那死去的丈夫，恨他的冷酷无情，恨他的自私虚伪。我恨我的儿子，恨他的懦弱和欺骗。我也恨我自己，恨我的糊涂和迟钝。40年，整整40年啊！我自己的亲生女儿就在离我不远的地方受苦，我却一无所知，还心安理得地活在他们编织的幸福假象里。这世上还有比这更可笑、更可悲的事情吗？我的骄傲，我的幸福，我的安稳晚年，全都在这个清晨变成了一个天大的笑话。我没有再多说一句话，也没有再流一滴眼泪。我转身走回那个小木屋。建明和慧芬想跟过来，我回头用一种他们从未见过的冰冷刺骨的眼神看着他们。别过来，我说，从今天起，这里才是我的家。我把那扇木门在他们面前重重地关上了。从那天起，我就住进了那个小木屋。建明和慧芬不敢违抗我，他们想把木屋重新装修一遍，通水电，装空调，还搬来了一张更大的床。但我拒绝了他们所有的好意，我只要他们把美玲的东西和我自己的东西放在里面。我开始学着照顾美玲。一开始她非常抗拒我，
我给他喂饭，他会打翻；我想给他洗澡，他会尖叫。他不认识我，他害怕所有的人。我没有放弃，我每天就在他身边哼着那首摇篮曲，一遍又一遍。宝宝睡，快快睡，妈妈的心肝宝贝。我给他讲我们小时候的事，讲他最爱吃的麦芽糖，讲我带他去公园里看猴子。他听不懂，只是用那双空洞的眼睛看着我。建明和慧芬每天都会在门外站很久，他们把饭菜放在门口，然后默默地离开。我们之间隔着一扇门，也隔着一道40年都跨不过去的坎。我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我不知道我和建明的关系要如何修复，或许永远都无法修复了。我也不知道美玲的状况会不会好起来，或许她一辈子都会是这个样子。但是我找到了她，这就够了。有一天下午，阳光很好，我推开门，让阳光照进来。美玲坐在门槛上晒着太阳，我坐在她身边，继续哼着那首歌。哼着哼着，我发现她的嘴唇似乎也在微微的动，喉咙里发出模糊的不成调的声音。然后她慢慢的把她的头靠在了我的肩膀上。那一刻，我抱着她，泪流满面。我知道我失去的40年再也追不回来了，但是我的余生，我的每一分每一秒都会用来陪着她，爱她。这不再是为了赎罪，也不是为了弥补，这只是一个母亲对她失而复得的女儿最本能的爱。我73岁了，我的人生从住进这个小木屋开始，才算真正的重新开始。这个故事真的让人心里堵得慌。我们常常以为家是温暖的港湾，亲人是最后的依靠，但有时候最深的伤害恰恰来自于我们最信任的人。谎言，哪怕是出于所谓的善意或恐惧，它造成的伤害也足以摧毁一切。黄月娥女士的遭遇是一个极端的悲剧，但它也像一面镜子，照出了人性中那些我们不愿面对的复杂和阴暗。我们谴责那个为了面子而抛弃亲生女儿的父亲，我们同情那个在恐惧和愧疚中挣扎了一生的儿子，但我们最心疼的是那位被蒙在鼓里40年的母亲，和那个被世界遗忘了40年的女儿。好在黄女士最后没有被这巨大的悲伤打倒，她选择了面对，用自己的爱去一点点粘合这个破碎的家。朋友们，听完这个故事，您心里有什么感触呢？您认为建明的行为值得被原谅吗？如果您是黄女士，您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留下您的想法和我们交流。如果您觉得今天这个故事哪怕只有一句触动了您，或者对您和您身边的人有所启发，就请您按个赞，并且把它分享给那些可能也正需要这份提醒和力量的亲朋好友。记得订阅我们的时光新语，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每一个用心讲述的充满智慧与温度的人生故事了。感谢您的聆听与支持。